好，各位同仁好哈。那今天这支影片要跟各位介绍的是由这个资讯中心所开发的自制软体工具这个资料分列工具这个的操作方式。好，那首先呢，各位可以到我们这个列表来，然后复制这个链接。好，到各位自己的学校的云端账号。好，我以这个资讯中心的这个公务信箱为例那就把刚才的这个链接贴上。好，连接到这个资料分列工具这个试算表。好，那这个试算表是从我那边开出来的那它是可以浏览，但还不能编辑所以这边只看到的是仅供检视。所以我们必须做的第一步是把这个云端档案下载到各位自己的云端硬碟上，所以我们要选择档案，建立副本。好，然后建立到您自己的云端硬碟。好，那我假设放在这个 temp 下面。好，我就选取。好，那各位也可以把这个档名稍微做一下更改。好，修改成您要的。好，然后按建立副本。OK， 建立完成之后呢，那这个就是一个可以编辑的档案。好，可以编辑的档案。好，那当这个档案可以编辑之后呢，就放入您要的资料例如我想要把这些资料做一个分列处理，那我们把这个部分复制下来。好，我们把这个部分全部把它复制下来。好，贴到我们的刚才的这个资料分列工具。好，那把原来这个范例的档案给删掉。好，然后贴上您要的。好 ，OK， 贴上之后呢，好，我们选择要分列的这个栏位。好，比如说呢，我们假设以这个现值单位来做分列。好，我们把同样的现值单位分成同一个这个表单。这时候我们就在这个栏位名称的这个后方加上进 S。好。再来呢，那我们必须要先到这个说明的部分，好，看一下。好，然后呢，把我们的这个指令码 ID 复制下来。好，那我们的这个程式码的部分就会在这个指令码的资料库里面。好，所以我们必须要先把这个资料库载入。所以我们到这个扩充功能，然后 APP 这个 script 点开。好，然后在资料库这里按新增，就是这个加号，把刚才的指令码贴上。好，查询。好，那这边查询出来的有有很多的版本各位就是选择最新的版本。好，最新的版本。好，然后按新增。好 ，OK。新增完成之后呢，这个资料库名称，这个资料库就会被载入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执行这个open。好，这时候会审查这个权限。好，我们就按审查权限，然后点各位的账户。好，按允许。好 ，OK。那我们再回到这个资料表。好，那回到这个这个要分列的资料表上那我们假设这个档名可以改一下这个资料表名称可以稍微做一下修改。好，假设我们把它改成导师积分。好，那我们现在要分列的方式就是按照这个现值单位来做分列。那同一个名称的就会分在同一个
这个资料表里面。好，我们再示范一次给各位看。这时候我们就点选自动化，好，然后资料分裂。啊，那如果你要分裂成档案，就是加井 F；如果要分裂成工作表，就是加井 S。好，那我们刚才在这边限制单位已经有加了井 S， 所以我们要把它分裂，根据这个不同的单位，好，分裂成这个不同的资料工作表。好，按下去。好，再来呢，会输入一个标题的所在列数。好，那这标题所在列数指的就是各位这个您输入这个井 F 或井 S 的这个栏位列数。好，这个列数了哈。所以现在是在第4列啊，第4列。好，所以这边按4，确定。好 ，OK， 这时候就会开始做分裂啊。好，这样指令完成，指令码执行完成。好，我们就分裂出来了。好，根据刚才这个表，好，有学务处跟体育组，所以呢就分裂出2个资料表，一个是学务处，好，一个是体育组，好，以此类推。好，那如果今天要分裂成这个档案的话呢，我们一样就把它改成井 F。好，井 F 之后呢，一样再去执行这个自动化的资料分裂。好，一样是输入这个标题所在的列数啊。那以这个档案为例的话，还是一样在第4列。所以说这边输入4，按确定。好，那这时候就会再执行这个指令码啊，这时候就会执行指令码。好，那我们就可以到我们刚才的这个资料这个档案啊，我们复制下来的这个副本的这个档案位置去看一下。好，那这个档案位置在我们的云端硬碟。好，我们刚才是放在 temp 的资料夹下。好，我们点进去 temp 这边来看一下。好，那这个资料分裂工具就在这个temp 的资料夹下。然后呢，我们刚才因为用井 F 做了这个档案的分裂，好，所以有多一个这个目录出来。好，那这个目录名称呢，会是以档案名称再加上刚才你执行的这个日期时间当做这个资料夹的名称。好，再点进去，好。那就会分出档案。那这个档案的命名方式呢，就会用资料表加上您要分裂的资料的，比如说以这个是限制单位，那就会以学务处、体育组等等来做分裂的名称。好，所以呢，这个档案跟刚才用这个井 S 分裂出来的格式会一模一样，会一模一样。好。以此类推啊。好，那我们今天的这个说明就先到这里。好，谢谢各位。